吃鸡杂喽！有粉丝在后台留言让师傅做个鸡杂吃，赶紧去早市买来整款鸡杂。我们今天换个新吃法，泡椒鸡杂开整。先把鸡肠子洗一下，倒上面粉、羊，一发抓，不停的抓，把上面的粘液全抓下来。水加上，把面和粘液都洗下来。来点高度白酒，再给它揉一揉，这是去腥的一步。把鸡杂清洗一下，把这鸡内筋撕下来。这东西炼钢可以冲茶喝。现在给鸡杂给个刀，鸡心也剥开。鸡肝子，鸡肠子也切短一点。鸡肝子、鸡心、鸡胗，把血水都给它洗洗。鸡杂里来一把羊、啤酒、淀粉，给它们抓一抓。下点配菜：大葱、生姜、蒜片、盐葱块。再切点藕片、土豆、莴笋、切点泡尖豆、泡椒、泡尖拍一下，切点小米辣。水开，把配菜汆一下，汆一下，捞出来，放到烤盘里打底。锅里多来点菜籽油，低油温把鸡杂炸一下，鸡杂炸熟，捞出来。锅里来点98号菜籽油，再来点猪油，混合油炒着香。油热，尖豆、萝卜、泡椒下上，炒一炒，下上葱姜蒜，来点豆瓣酱，炒熟荤油，把准备好的香料下上。泡椒、泡椒，鸡腰子下进去，给炒一会。鸡腰子炒熟，把鸡杂下上，翻炒均匀。
好入味。来点小米椒，增加辣味。加盐糖调味。来点辣香露。老陈醋。最后把配菜放上。好嘞。九蒸啥？来，整来一个泡椒鸡杂，好尝一尝。满嘴爆汁的鸡腰子。这是爆炒的吗？炸完又炒的。我说咋这么好吃？油炸盐炸，今天又吃着鸡杂，那本事呢？什么都有。哎，咱们今天多生几杯，来这一个。这鸡腰子，软嫩可口啊！做的时候都大，你看做出来都成了小的了。下面还有配菜呢，这配菜也好吃啊。这是笋子吗？是啊，就是啊，多笋。还有藕，藕片，湿湿的很。木耳、尖豆，尖豆，扣尖豆。这有不少鸡的鸡杂，就是，市场里宰鸡的都很高的。好吃的吃着，我们再喝个酒。来，这里面每一样都是很好吃的。平常的时候吃鸡的时候只能吃个一个，今天整了一锅。今天这菜麻辣为主，是麻辣的味道是做的啊。麻辣味十足。这鸡肠子没吃过，
还有个肉劲。这东西不好做，鸡串子。嗯，吃一锅鸡杂还没有过啊！这一斤这样的东西吃起来味道不差。你看，再看一看。来，这东西还没有蒸锅吃过。啊。